大家好，我是张琼芳，欢迎收看《好宅敲敲门》。有关于买房、看房、装潢的所有资讯，都能在我们的节目当中看得到。今天呢，主播到你家，我们要带大家来看看亲子宅的创意范本。YouTuber 网红彼得爸与苏珊妈，为了家里面的两个可爱宝贝，他们在淡水买了2000万的30平新房，后来更砸下400万，把家里装潢成迪士尼的卡通风格，几乎每一个角落呢，都和迪士尼的角色互相的呼应，让整个家洋溢着温暖的感觉。彼得爸与苏珊妈说，住进来的当下真的像是圆梦一样。嗨，主播到你家，今天要到谁家呢？来来来来，看一下看一下，这个厉害，哇，这么大一个迷你的头，这个不是在迪士尼饭店哦，这真的是一个民宅哦。这个屋主超用心的，他把这个迷你的头做成他们家的主视觉墙，小孩看到应该喜欢到疯掉吧。我觉得这个屋主爸妈真的超级用心的。好，我们赶快跟屋主来打声招呼。Hello，Hello，Hello， 欢迎欢迎，欢迎苏珊妈，你们好，欢迎主播来我们家。Hello， 大家好，我们是彼得爸与苏珊妈。我觉得今天真的超开心可以来到你们家，因为我觉得实际走进来真的就是有一种很温暖的感觉。就当初也想问一下两位，怎么会想要把家里设计成就是迪士尼的风格，有很多米老鼠这样子？因为呢，其实我们两个本人就是迪士尼的重度患者，所以我们觉得我有个励志，就是我想要把家里不管是毛巾啊、餐盘，或者是甚至是桌子、墙面什么，我都希望它可以有米奇的元素在里面，我会觉得哇，那我住在一个我自己的幻想家，我好开心这样。真的，因为我们本来就超级爱迪士尼，对，所以我们这个算我们人生的第一个房子啊，所以当初好不容易哇存到钱可以买房子，然后又可以装潢的时候，就觉得说一定要好好的来就是实现自己的梦想。像这面墙啊，真的就是师傅一根一根这样子，对，它是这样慢慢木头，对，木工师傅真的就像在做艺术品一样，它是一个一个，你看这个每个角度都不一样哦，他们真的就是一个一个这样子量，然后这样子弄上去的，所以木工才会这么贵。那这面墙的话，设计师就帮我们用了一个这个米妮银色，用那种铁件的方式，然后去跳脱出我们喜欢的迪士尼元素，所以就很喜欢它这样的设计风格，而且它又用了这个墙隔开了我们的公领域跟私领域。再来，我觉得一定要介绍一下他们家的天花板。看一下天花板，我觉得天花板真的是非常厉害，就是一般人其实会想说，省一点钱或怎么样，那我觉得你们应该是花蛮多钱在天花板上面，还做了一个这个 Mickey Mouse 的头，对。因为那时候在一开始做装潢的时候，我们就跟设计师沟通，我们在一开始确定买好屋子，然后去看各式各样的灯饰的时候，我就看到那个有圆圆的灯，然后我就想到说，那如果我买一个很大的圆灯跟两个小的圆灯，那组起来的图案是不是我很喜欢的呢？又可以变成那个老鼠，然后它同时又是灯，然后也是一个造型，然后我觉得好像很棒，这灯也很漂亮啊。对啊，它有点像是怎么讲，投射灯吗？还是？没有，它其实就是用 LED 灯条，然后它用一个线条的方式去做一个错落。像一般的比较我们家平常会看到的，可能会是比较规则的形状，可能一排一排的。可是设计师就帮我们设计一个很像是有一个线条的感觉，包含了冷气的出风口啊，还有 LED 灯条，但是它其实看起来是线条，所以就有一个比较现代感的感觉，这样子，我觉得真的很加分。好，接下来我们要看一下彼得爸跟苏珊妈的收纳，对不对？因为你们东西应该蛮多嘛，家里又有小朋友，很多。那你们一开始跟设计师是怎么沟通的？这个我就是他先想好的耶，因为他很厉害，他在那个时候他做了一件事情让我匪夷所思，他把所有东西列条列项出来说，这个要摆哪里，这个要摆哪里，这个要摆哪里。我说你写这干嘛？就殊不知设计师做完之后，他真的一个一个摆进去。对，这很棒，我觉得很厉害，是这就叫量身打造，这真的很强。对，不然请设计师要做什么？是，你是 A 型的。不是不是，我是 A B 型的。A B 型的，A B 型的也很厉害。好，那我们看一下你家的床。没问题，没有整理，真的没有整理。其实还好，很整齐，好不好？我觉得很很 OK。这也是他强迫症的地方，他一定要每一个写什么，然后标明那个东西一定要放那边。但是我觉得这
样是好的，因为你要找东西的时候，你不会就把它找，对，马上就找到了，这是真的。那很多人放东西就会想说，哎，我刚刚是放在哪里，就完全忘记这样。对。然后那个时候他也就是想好了，行李箱他想要全部藏起来，不要被看到。所以那时候也有跟设计师告知这件事情，然后设计师也很贴心，因为一般的柜子它都会有底部，然后他直接帮我们把底部全部拿掉，所以我们的行李箱就可以直接这样推进去。所以一般人都会忘记说，哎，行李箱是不是要帮他做一个收纳？可能就会放在某个储藏室的角落，然后在那边落灰啊，干嘛？但是我觉得这样很好，你看你从门那边推进来，两公尺而已，一个洞直接先收进去。我现在在客厅这边坐下来啊，我觉得很舒服。就是你们家采光很好，然后我可以先问一下你们家全幢是几坪，然后实际是几坪吗？全幢是56坪，然后实际里面大概32，但是我们有一个前阳台，一个后阳台。OK。可是其实你看他们家30坪，算是一个刚刚好的大小吧，因为你们家是四个人，对，其实是再大也买不起来，所以对我们来说就是够用就好。怎么样把客厅做成很宽敞的感觉？我觉得应该是通透感，就是我们看到这一片玻璃墙。对，因为这边其实原本是一间房，我们是一个三房的一个房型。那原本这边隔起来之后，其实当然多一个房间可以利用还不错，可是整个客厅看起来空间就会比较狭隘一点点。然后我们又希望可以保留一些空间给小朋友玩耍啊、跑跳啊，所以当初设计师就帮我们设计一个现在很流行的一个开放式的一个工作间。所以我们整个走进来的时候，你会觉得说哇，家里面其实东西收起来的时候还是蛮大的。我觉得这个电视墙其实你们也做了一些巧思，对不对？对，有这个一格一格的。那个时候的发想，大概因为是电视墙，我们很常会看到，就像城堡的外观一样。那城堡上面本来就会有很多窗户，然后我们就以这个为发想，所以那个一个格子一个格子一个收纳格，全部都是城堡的窗户的概念。就是也是跟迪士尼互相呼应，对，就希望都会有一些呼应在里面，然后可以讲出一些故事。开放式厨房，其实那个时候我的一直有一个幻想，就是我希望可以做一个开放式厨房，然后妈妈可以很贤惠在这边煮饭，小朋友可以坐在这个 table 这边这样看着妈妈中岛的。那是不是我不下厨啦？讲半天就不下厨，这是一个理想，这就是一个理想啊。因为开放式也是因应我们家有时候会有拍片需求，所以我们如果开放式的话，这样拍摄对我们来说会比较方便。啊，这个是什么材质啊？这个是人造石英石，对，就不是不用真正的那种食材。现在都流行这种的，这个很多人用人造石英石，因为它可能 CP 值很高，然后它有很多的选择，而且很漂亮。像我们家的厨房就是全套都是用国产的，对，之前我很心动，看到很多那种日本的，就好贴心，有很多贴心设计，可是真的价格就比较高一点点，我们都把预算拿去做那个天花板。那另外我在看到那边，那是烤箱吗？蒸烤炉。特别的是说，你们把它有点做成像内嵌式的感觉，就是说它不会凸出来，你知道吗？就不会占空间。对，那当初设计是说它占到后面的这个柜子的意思。我们这面墙其实很多，等一下进去看可以跟你分享这个秘密。真的，这整面墙你看到是一片的，可是它有不同的错落。像这边你知道它是内嵌，它是嵌到这边，所以是给这边用。那我们像这边呢，你看到这里哦，它是给后面的衣柜用，所以我们打不开。对，然后像这个墙呢，又是给我们这边用，对，所以设计师我觉得他真的蛮厉害的，对，就处处藏有一些小心机的。好啦，那现在呢，就是要进入到这个私领域的部分啦，秘密要被发现了，真的，而且我觉得你们这个走道真的是超级梦幻的，因为每个门长都不一样，是。我们就是进去就是另外一个天地，另外一个世界。对，是从门开始。是，这是拱门，然后这个是钢铁人呢。对。Oh my god！ 我都说它是一个艺术品，因为我觉得那个木工师傅真的太强。我一开始看到它连颜色都还没上去，可是我就觉得天哪，也太美了吧！对啊，这你小孩当初第一眼看到应该疯掉了。他说哇！就是一个傻眼的状态在看他的房间。那你那时候是很有成就感？超级。好期待哦！里面就是满满的科技感。
哎、欸，这溜滑梯真的，我女儿应该会超爱的。这不是狂每天狂溜一万次啊！这溜滑梯有点是妈妈小时候的愿望。那、他们的床现在是？他们在上面哦。对。我们家小朋友很喜欢钢铁人跟漫威、嗯、所以我们就想说小孩房的元素一定要有一个比较他们喜欢的风格，就像刚刚主播讲，就是满足他们的快乐心情、嗯、我觉得哇是是是，看到他们的 surprise 那感觉就觉得很开心，看到他这一个也是线条，我觉得这是真的也是木工师傅的艺术品，哇这就是刚刚外面那一块哦，从外面看进来，这边是烤箱跟吹饭器，然后这边是另外一个收纳柜的中间，这是他们的衣柜、嗯、哦，爸爸跟他们的衣柜，所以就是男主人的衣服被赶到，爸爸的在上面，小孩子在下面。好，从拱门进来咯，那现在就是到主卧室了。嗯哼，主卧室什么风格呢？是妈妈的异想世界，灰姑娘。对，我说是灰姑娘。哎、欸，难怪我看你们这个漆层有点像是灰灰蓝蓝的。对对对，嗯，蓝灰色，很优雅。你抬头看上面，其实是有小石的、哦，就是你看它就是一个阁楼、哦欸。这边的屋顶也是。有天花板的，天花板是特别重的，而且它是做一个有点像那种小屋顶三角形的感觉，对，就像灰姑娘被关在那个上面的感觉，就连这个拱门也都是。所以在迪士尼的公主系列当中，苏珊妈最喜欢灰姑娘，是的。那为什么最喜欢灰姑娘？因为那个时候我觉得我嫁给了一个王子，从此过着幸福快乐的日子。你们这个房间其实也蛮多灰姑娘的元素在里面的，有、对，好，还有哪边的？这里有一个。哦、这个其实是那个照顾灰姑娘的小老鼠的家，好可爱哦、喔。然后这个也是一个夜灯，它其实是一个紧急照明，好有连贯性、喔，怎么这么厉害啊？还有更厉害的就是它的更衣室，是的，是的，让我们来看看女主人的更衣室。到底藏了些什么秘密呢？就是妈妈的另外一个小天地。那时候跟设计师说更衣室嘛，就是每个女生幻想的房间。嗯，但其实因为那时候这个空间有限，所以他在设计上的时候，他也是尽量帮我做到极限最大化。那时候就把我所有的包拍给他，然后大概六七十个。嗯，哎、欸，很多哎、欸，讲起来都不会不好意思。我的包包是这个，然后现在还有自己在做包包。对，我现在自己也有自己出来创业。哦，对，我要当年轻勇敢的富二代，让我儿子以后都不愁吃穿。你是富一代吧？你这个目标是富一代。但是我觉得你的收纳跟你的包包其实做的算是刚刚好哎、欸，跟刚刚那个行李箱的感觉很一致，你知道吗？这就是设计师厉害的地方。今天呢，我来参观苏珊妈跟彼得爸家，我真的觉得说，嗯，你们是非常用心的屋主，就是处处都有巧思这样。但我也很想请两位跟，如果还想要装潢亲子宅的观众朋友们，有没有一些小小的建议？嗯，请教一下。嗯，我觉得就是如果大家有想要类似这种亲子啊，然后或者是你是一个家庭刚买房子想要装潢的话，当然我会觉得留比较大的空间给客厅，然后用一些软装会是比较好的选择，因为软装的变化大嘛。那你想要移到旁边给小朋友玩的时候，你又可以利用到很多的空间。然后再来就是要注意一些可能尖角啊，因为我们当初在设计的时候有想到木工他可能做一些柜子的时候，你如果没有特别提醒他，他就是用一般的可能方形的去做，所以你跟他沟通之后呢，他可以帮你做一些圆角，这样的小朋友在跑跑跳跳的时候也比较不容易撞到。是，还有就是收纳，我觉得收纳很重要，因为其实小朋友很会翻东西嘛，尤其是爸爸妈妈东西，或者是那些不能翻的东西，我觉得那些一定要藏起来，要收好，然后自己小朋友的房间也要告诉他们说，哎，你的玩具只能放这边哦。我觉得这是一个顺便教育的概念，所以我觉得收纳其实蛮重要的。嗯，好，今天真的学到很多，非常谢谢两位，谢谢，欢迎再来我们家。好，主播到你家，我们下集再会喽，拜拜，拜拜。当然买房是很多人的梦想啊，但是呢要买到理想中的房子呢，事实上整个过程需要花费不少的时间和精力的。不过随着科技日新月异，现在呢有业者研发新形态的房产电商平台，从看房子到选户别，那么甚至呢连确认下订单都可以直接在网络上面完成。平台上线营运半年，成交额已经突破3亿元。
跟着房仲踏进屋内，实际检视格局。这间台北市新成屋套房，室内挑高3.6米，还有大面落地窗，只有亲临现场才能感受到入住氛围。那其实这一带的交通其实算蛮方便的，那附近有 U Bike， 还要下楼看看周边环境以及生活机能，才算完成基本的看屋 SOP。但对于朝九晚五的上班族来说，只有假日才有大把时间能好好看房。看房选屋的过程因为比较繁琐又耗时，不少人现在选择线上看屋。如今就有业者看准这个商机，发明了房产电商平台，希望未来能够做到买房如网购。点选网页中建案照片、地点、房屋细项资料都一览无遗，透过 AR 辅助在线上从客厅走到厨房、卧室，就连站出阳台窗外景色也都清晰可见。但最厉害的还有这个，他们可以直接在网络上就看到是哪一栋，然后是哪一楼，然后是哪一户，他就可以选择他自己需要的品项。不只能选择户别，还能挑车位，价格也全公开透明。就连哪个房型已经完售，网页上都清清楚楚，就像逛网拍一样。甚至连下定结账都可以直接在线上完成。现在的平台是可以让建商放各种媒材的，比如说 AR、VR 或是720度的照片，然后影片，任何他们愿意提供的资讯，那这样选户的资讯很清楚之后，消费者就第一时间先了解，然后再直接在线上预约，然后到现场下单或是回家下单，我们就创造了一个零断点的那个体验流程。看准买家常遇到网络上建案资讯不透明的痛点，同样也能利用 AI 精准行销，帮助建商找到网络世代的买房主力，剖析他们心理侧写。我们现在发现有蛮大一批是工程师，大概占到1/3到1/4，被网络上捞到数据发现，女性会员的查看次数是男性的2.5倍。意思是什么？就是夫妻一起挑选一个好的建案，但是一旦过了一个门槛，夫妻都同意以后，老公可能就去忙了，是太太在决定要不要买这一户，她会仔细的从头到尾看，女生才是真正主导这个购买的力量。这个很有意思，以前是得不到这个数据的。一站式网络看屋平台今年2月营运至今，短短半年已经上架数十个建案，成交户数25户，卖出总额超过3亿元。买家低调表示，透过平台提供完整建案资讯，让他们出门只是为了签约。我们希望可以将接待中心连接所有广大的网络的买家，这是目前他们做不到的。那所以在我们的数据，我们带来10倍的买家，然后这10倍买家的再次回访率也是10倍，那我们成交率也比现在传统方式高了非常多倍。国外的华侨买台湾房子，或者我们在海外自产，其实他们都没有看现场。那台湾有一部分的人购物的确是不看现场，尤其在疫情阶段，这个是有可能的。看房掀起科技革命，虽然线上看屋技术已经向前迈进一大步，但专家认为完全的线上化可能还需要花上一大段时间。最直接的困难在于，就是这么大金额的东西，民众他一定要看到实品，或者是说跟实际上的人接洽。那第二个部分来说的话，他可能会面临到我们这个产业本身有洗钱防治法的一个管制，所以他资金的一个部分他要怎么样去做一个处理。预售屋其实还没有正式进入这个过户的一个流程，所以他们其实可以用签订私契的一个方式来去做这个流程上面的操作，难度的部分来说的话会比成屋来的低一些。要推动线上买房成真，专家表示预售屋比较有机会，不过随着网络赏屋工具逐渐普及多元，都显示房地产业逐渐开始拥抱科技趋势，期待未来真能突破空间与时间限制，塑造新的交易体验。三立新闻孙玉宽、李孟山台北报道。好，不过呢，现在房价这么高，不少人会想买地上权住宅的建案来节省购物费用。但是呢，提醒大家还是要睁大眼睛哦。比如说这个地上权跟使用权住宅，您知道这当中的差异点在哪里吗？我们就透过这个表格帮大家来比较一下了。首先呢，当然就是所有权的住宅哦，就是一般买卖的房屋，这个大家都知道。而地上权住宅呢，就比较需要了解细节了。基本上地上权住宅就是建商向政府或地主标下一定期限的地上权，一般来讲是50年到70年，盖房子之后就卖给消费者。
所以呢，事实上如果买地上权的住宅是比较接近租房子的一个概念，我们是没有土地所有权的。那地上权住宅呢，还可以再细分，一种是有权状，另外一种呢是没有权状的。没有权状这种呢，被称为使用权住宅，买的人呢只有房屋的使用权而已，房子还是登记在建商的名下，所以呢，如果之后要移转的话，都还是要透过建商来进行。一般来讲，地上权住宅的价钱当然是会比市价低很多，大概是打7-8折左右，也不用缴地价税，因此呢，比较适合买房的目的是想要出租啦，或是投资的人。但是因为这种地上权住宅有使用年限的关系，所以它的贷款利率也比较差。使用权住宅因为它没有权状，甚至呢是没有办法贷款的。以下呢，就透过我们的报道带您深入来了解，才能保护我们自己买房的更多权益。今天要来跟大家聊使用权、地上权跟所有权的不一样，有什么差别？首先我要先拿出我的道具，噔噔，我想了一个方法让大家明了，我把这个杯子当作是房屋，这个杯垫当作是土地。所以呢，我们如果问你说你的房子是使用权吗？意思是你没有所有权，你只有他们的使用权，就是你都可以用，但是房屋跟土地都不是你的。对，但如果我问你说你的房子是地上权吗？它的意思是你有这个房屋的所有权，但你没有土地，就是你一样都可以用，可是房子是你的，土地不是你的。对，这个叫做地上权。但如果一般房子都叫所有权，意思就是房子跟土地都是你的，你有所有权。所以我们在问说你有所有权吗？其实就包含了房屋所有权状跟土地所有权状，加在一起统称就会是简称啊，是所有权。对， okay. 其实就一般大众的房子都是这种有所有权的房子。好，接着来讲使用权，它究竟是一个什么样的概念？曾经有建商他推出458万可以买12-14平大小的房子，那可以用25年。概念上呢，很像租了一个长期租约。那其实因为这个房子是没有所有权的嘛，所以是不能够跟银行借钱的。所以我要全额缴清吗？你可以全额缴清，或者是因为建商想要卖你，他会跳出来说，哎，我借你钱啦，贷款给我就对。然后他当时用了2.39%来当这个利息。所以实际上我跟建商买这个458万的使用权，那头期款要付2.5%，20年的贷款跟建商，然后2.39%，算一算每个月要缴大约1.8万。所以其实在区域里面，当时他们会觉得12-14平我要缴1.8万有点贵，但是其实在那个区域里面，精华地段是便宜的，因为它大概每个月租金可以租到25000，等于我拉长约的概念啊。对，没错，就是用25年去换每个月的月租金比较低。对，可是如果说我租了5年不想租了嘞，你可以卖掉这个使用权，你只要找得到下一手要承接是可以的，只是在移转的过程中一定要有建商协助。再来聊地上权的房子，它呢大概可以用市价7成买到，如果你要跟银行贷款可以贷3-5成。为什么这么低？因为你没有土地所有权呢，所以土地比较值钱哦。土地比较值钱哦，而且呢，这个你会随着时间，你的房价会越来越低。为什么？因为你有使用年限，这样的房子大家都会推50-70年。那随着时间，你会慢慢递减你可以用的这个所有权的时间嘛，那你的房价就会随着这时间越来越不值钱。哦，等于说假设我现在买的地上权是50年的好了，对，我现在想要卖掉，可是我可能已经用了25年了，下一家要买我的这个地上权的时候，它就只剩下25年可以用。对，所以房价就会越来越低。那旁边呢？旁边一直在涨。那据我所知，就是我们一般缴的地价税大概是1/1000。对，那地租要缴的，要的缴的是3.5%-5%，差这么多。房价使用权市价6成以下，地上权市价的6-7成，所有权市价，地价税，使用权跟地上权都不用缴，但是每年要缴地租给土地所有权人，大约是公告地价的3.5%-5%，所有权要缴是自住税率的1%，房屋税全部都要缴，土增税只有所有权要缴，
银行贷款部分使用权很难核贷下来，地上权可以贷3-5成，所有权7-8成。针对利息抵税的部分，因为使用权不是房贷，所以没有这方面的问题，地上权跟所有权都可以抵税，但是限自住。房地合一税使用权跟地上权都享有400万免税额，超过的部分缴10%，所有权比照房地合一税办理。总结以上，我们归纳四大点。第一点叫做贷款不易，自备款高，地上权跟使用权很难跟银行贷款下来，所以你自己的自备款就要准备多一点，相对比较高。是。第二点，成本向上，价值向下，你的房子呢地租会越来越高，向建商贷款也不能够抵税，而且房子会随着时间价值越来越低，旁边人都在涨，但是就不涨。但因为它是精华地段，所以基本上目前来看都是缓涨的啦，所以地租会越来越高，原因是这样。所以我就会做一个比喻，所有权的房子就会像酒，越陈越香，越来越有价值。但是使用权跟地上权的房子就会像牛奶，因为它有有效期限，你会随着时间慢慢的价值向下递减。对，但是你要付出的成本反而又更高。是。三，解决方案尚未明确，因为现在还没有任何的房子已经到期50年，那政府呢目前也没有什么明确的解决方案，到时间到了才会知道。就是我们也蛮好奇的啦，政府会怎么做。对，个人也相当好奇。第四点，使用权跟地上权的房子呢享有400万的免税额，那如果超过部分只要缴10%的税。但我觉得他这是算过的，因为目前我们查的资料来看啊，地上权跟使用权的房子，除非你真的超精华地段，你可能小涨，对，可能小涨了30万，但别人可能涨1-2百万，不知道啊。但因为我们目前看下来，他要能涨幅到赚到400万，可能很不容易，突破盲点。好，不过您知道吗？最近做装潢、做工班的师傅现在缺工的问题也很严重，尤其呢是以营建结构工程最缺，开出日薪10000多块都还是乏人问津。不过呢，在台中有一群工班逆势创出佳绩，而且呢，他们都还是30岁上下的年轻人哦。工头叫做王军守，大学念中文系，当时他一边打工学做水电，因为看到未来缺工的趋势，于是呢就自己创业开水电工程公司，如今竟创造年营收逼近6000万的好成绩。装潢实验室来到装修现场，要带大家找寻一群做工的人。这群做工的人呢，平均年龄只有30岁上下，颠覆过去的传统印象。走，一块去瞧瞧。你叫季勇帮你把灯全部照齐之后，然后赶快今天把这些灯都装一装。嘿、hey, ，你好。衬衫、西装裤，他是王军守，现在打扮气派，过去却也曾在工地里担任不怕脏、不怕苦的水电工。我第一份工作也是做水电啊，就是水电当学徒，然后一天大概1000块，然后就是那时候公司的文化有一些酒啊跟槟榔那些，那我也是从一天1000块慢慢爬到变领班之后，在我27岁那一年自己出来做这样。令人跌破眼镜的是，他竟然是中文系毕业。因为一篇报道看到建筑房地产缺工潮，大学开始就在工地打工，半工半读，5年存下第一桶金，大胆的创业，开启水电工程公司。如今公司成员多达20多位，平均年龄32岁上下，是台湾最年轻的工班之一。工地分为结构工程与装潢工地，装潢需要水电泥做木工，工地则需要结构工程工人。王军守的工班吸引不到20岁的水电工从餐饮业转职当学徒。那实际做了之后，不会觉得很热很辛苦吗？会，一定会，刚开始就很不习惯。对。那后来怎么习惯？后来就是留下来了。没有，你多少有一点啦，多少有一点。没有想说，就是因为很多人都这样子，我想说，我觉得我也可以。有一点热忱之外，最现实的就是薪水跟着3级跳。以王军守公司的水电学徒来说，月薪42起跳，有年终健保全勤，比一般餐饮打工族好。再摊开师傅们的薪资行情表，铁工师傅年薪75万起跳，木作也有近100万，泥作机电更都是破百万。
薪资诱人，却还是缺工，而当中最缺的就属营建结构工人。根据主计处统计，营建工程业职缺率创12年新高，人力缺口高达4万多人，年薪80万乏人问津，还曾有营建业老板开出1天1万也请不到工人，导致不少建案工期延后。实际上，人力银行网站查询，粗工1500起跳，营建施工日薪最高6000元，尽管钱多，却还是很少人愿意做，因为它需要晒太阳，而且它环境会更不好，就是比如说现场的环境比较脏乱，像今年大家应该会很有感，今年太阳特别大特别热，而且我们 每年都在做室外晒太阳的工人，我们自己很有感，那个月就是你今年晒起来的感觉比去年太阳更毒辣。高温下挥汗之外，年轻工班还有一大特色，就是会使用电脑软体模拟实作，精准施工，追求的是准时完工。我叫 Mori， 他是我泥作村的村民，然后他的专长，他的强项是做泥作，外面的瓷砖应该都是他贴的。哇，对，外面的那些瓷砖都是他贴。然后我刚看他应该是在制皮，我可以简单讲你在做什么？我在就是这个地板，然后它有铜供现象，然后我把它翻修起来，然后把它整平。铺瓷砖整地都需要水泥，一包水泥就有50公斤。师傅要先把水泥搅拌均匀，再铺上去，实实在在的体力活。以这个大环境来讲是非常缺工的，不管什么工项都很缺工。对，因为第一个辛苦啊，热，就是造成工地年轻人有的坐不住，就会半途而废。怎么吸引人才、留住人才，成了王军手的最大难题。我也面临好多次，就是创业，我是创业，我是第一代，我不是承接家里的物业下来的，所以我数不清了吧，至少好几次，就是公司到快倒闭，然后又被我救回来，快倒闭又救回来，然后一直去发展啊，我的营运成本会比一般同业高非常多。现在的步骤是要把它推平，对，整平。哦，这好像也不太容易。对，整平的时候需要用点力道把它整平。实际操作真的不容易。好，谢谢师傅。在工地现场，常常因为没有空调，所以感觉到相当炙热。因此，如何打造一个舒适又有成就感的工作环境，成了他的首要任务。来到这群匠人在台中的办公室，经过门口看到门面，会以为这里是一间咖啡厅，不过其实这里是他们办公的地方。嗨，王老板你好。你好。帮我们介绍一下，这边真的是办公室吗？哦，对，这里是我平常办公，还有跟一些客户还有员工联系感情的地方。走进这群匠人的办公室，装潢布置以工业风为主，摆放桌椅提供员工休憩。这里是我平常在跟客户接待，然后还有一些朋友来聚会的一个地方。然后通常我都会用这个荧幕接电脑，然后展示一下就是我做的案例给客户看。展示案例之外，还有游戏机可以放松，底下摆放建材，旁边则是大理石台面酒吧，可以跟客户员工小酌。王军手翻转工程公司材料堆放满地的印象，塑造另一种质感。这个桌子啊，它是可以延展，它可以变长桌。那通常在我每个月固定发薪水的时候啊，他们会来，我会固定表扬一些买一些商品，就是不错的配备送我的工人。那我的工人的那些配备，他们平常他们不会去买，因为那些是很贵的工具的设备。这就是王军手吸引人才的第一招。像是铁工师傅在工地吹的这台电风扇，一台要价5000元，就是王军手送的员工福利。靠高价的特殊配备，把工人的质感提升。而发放地点还特别选在钓虾场。哎呀，舅，你平常有在钓虾吗？有啊。那你对于我们今天在这里发薪水，觉得好玩吗？好玩啊。定期举办员工聚会，凝聚向心力之外，也会请员工家人吃饭，用意就是让家人认同，让工人能对自己的工作有认同感及自信，打造职人文化。
连原本坐办公室的上班族也大转行。我们也从第一个统包开始一直做一直做，然后我也看着他这样子从不可能干成可能。收入有比那时候当设计助理好？当然有。怎么了？设计助理2万出而已，很硬哎。优化工人的工作环境外，禁止上班吃槟榔、喝酒，改掉刻板印象的陋习。更重要的是，针对产业的痛点，对症下药。在江南部落的村子，对它其实有每一个村民代表的就是一间公司，它是一间自己的公司。那我跟外面的传统的小包已经不是钱与钱的关系，甚至我会去把，比如说会要求他们要有劳健保、要团保、要劳退，我再把我水电公司的系统植入我的公班。公安意外就是找不到人的一大障碍。事实上，根据劳动部统计，扣掉交通事故，营造业2020年职灾死亡人数145人，2021年137人，都位居各行业职灾死亡之首。年轻人要踏入这个行业，往往因此却步。完善的保险计划成了治本的关键。我在台中市，你看到每一格都是目前我手上的案子。对，然后这些都是我在交办每个案子目前进展到什么时候，每一个颜色都代表着是不同的助理在负责的项目。墙上进度表密密麻麻，王军手却也曾深陷存款只剩几百块的窘境。就是为了公司营运成立6年，苦撑下来仅一位员工离职，人事成本却跟同规模承包商多上1到2成。于是他开始改变作战计划，拉高承揽价格至少10%，给出的承诺是会准时交工。虽然公司不大，但是我们体质要完整，对，我们从小慢慢变大，我才可以让其他工班跟着我一起放大。好，我们要来看装潢天花板怎么省钱呢？今天我们邀请到室内设计师黄继仲来跟大家分享省钱的方程式了。如何在预算内买到防火材质的天花板？还要更进一步告诉大家，其实工业风的天花板并没有比较便宜哦。来看看他怎么讲。因为我们在讲省很大嘛，那省很大的话，其实有时候就是做灯的做。如果不做的话，那就当然可以省很多，但是我们也不要考量到其他的部分。虽然说我们不做天花板，但是我们可能会考虑到我们一些水电管路的怎么配置，那我们的一些管路要怎么藏梁啊，或者是一些天花板本身的洒水头，我们都要怎么去处理。所以就是不做的话，我们就考虑这些东西。那当然我们也可以用工业风的方式来处理。那工业风的话，当然我们可以把这些管线做一个外露，那但是我们就会在水电跟刚刚讲的空调，我们的管线就或许我们要走比较直线啊，或者材质用比较好一点的五金，然后去做一些比较精致的收尾，然后在转角的部分可能要走直线跟走垂直，然后再就是让这样子的管路然后看起来比较漂亮，那才会有工业风的感觉，不然的话就很像我们讲的会变废墟风之类的。对，那所以就是在不做的部分的话，我们就除了就是我们要考量到这个部分。做天花板的方法，就我们一定会先选用防火的材质。那防火材质的不好就是西砖盖板，那西砖盖板也有等级，从好的日本力士或日本进口的一些西砖盖板，那到台湾本身自己做的台湾力士、台湾西砖盖板，有很多的等级。但是它实际上我们真的做起来的话，会有价差，但是不会价差到太多。但是我们就一定会先选用防火的材质，当然还有石膏板啊其他材质可以选择，或者是我们在做完之后贴壁纸，那都可以做出不错的效果。那就是既然要省，那我们可能就会做一些局部的加强，譬如说我们刚刚讲到的消防管路的包覆，然后梁啊或者是收头收尾的一个包覆，线板的一个走法，那就是在这个部分的话，我们就变成说我们要依照现场的状况，那我们去看怎么做一些节省。全部平钉是一个方法，也蛮省的，或者是我们在重点的部分管路跟造型的部分，我们做局部的加强，那配合灯具，配合水电的管线的走的线路，那去做局部重点的包覆，这样子那可能就可以达到我们既能够有一些设计的效果，然后又会有就是省到一些预算的一个机会。
如果我们在施作的话，我们使用一般的施作方式，新装盖板加脚材，然后最后用油漆去做一个收尾的话，那在木柱的部分，新装盖板加几层脚材，那我们用台湾的新装盖板来做的话，那我们一般来说，我们会把预算抓在一平，可能平钉的话，可能一平在3000-3500左右。那好一点，我们做一点造型，或者是做一些像间接的灯盒啊，或者是有一点点的一些层次的拉钩啊，然后或者是做一些鸟嘴之类的一个变化，那可能在造型的部分，我们可能会拉到4000，甚至有可能无上限。但是这部分的话，我们刚刚也讲说，如果要省的话，我们去做局部的造型的时候，我们可以再反过来做一些节省的动作。那所以如果在新装盖板的这样子的一个使用，我们大概就是说我们大概就抓大概3000-3500，然后4000左右一平的这样子一个造价。工业风的话，其实就不能用平来算了，因为其实这个变成说我们看看管线要怎么走。那其实我们会变成转嫁到刚刚讲的水电的施工，然后跟可能消防管的施工，然后还有一些像是空调的施工，这些部分都是变成转嫁到他们身上。那就会可能在于说我们使用的五金或者是我们走的管线需要多绕这样子的一个线路，对，或者是我们就是让它排列很整齐来走，可能会用比较多的管线，比较多的管子，去让我们的线做一个很整齐的排列，然后或者有一个还蛮整齐的交错，甚至找一些高高低低的造，甚至用管子来做造型的走法。那这个的话就很难说去抓一个怎样的预算，但是讲坦白，有可能如果真的要做那么漂亮的话，或许真的会比木做的来得高一些。那这样，但后面还有油漆的动作。那油漆的部分的话，虽然说它不会是一个很高的预算，但是，它处理的细节或许会比木做，做西装盖板来的高一些些。所以真的说要省的话，工业风，不会到真的想要让你省钱，但是，如果可以接受到某个程度的话，或许也是一个方式。这样的装潢实在很特别，带您来看这一家人，他们利用卷尺可以随意伸缩的特性，所以呢，你看到他们在家里面挂了一整排当做门帘，虽然说呢是开关方便，但是卷尺是铁做的，一不小心呢恐怕会割伤人哦。接下来要看看这个大学生的宿舍床铺，哇，也太厉害了吧，他自己还加装这一款养心垫布帘，看起来有可能是宫廷剧看太多了。那这个大学生说呢，装这块布帘是为了保有自己的隐私，而且是很有特色啦。但是呢，网友就毒舌说，乍看之下还以为是放遗体的呢。哎，不过呢，有人说这个养心殿布帘这样子挂，会不会跟风水也有关系呢？今天的好风水好日子，我们来看看职场的办公室风水，靠风水可以帮自己注意小人哦。我们邀请到风水师古帅真跟大家分享，哎，居然有8种容易招小人的风水，要特别留心哦。办公室呢，通常什么样的风水容易招小人呢？首先就是比如说我们大家都知道，我们要去找办事员的时候，坐在门口的那一个位置一定是最常被打扰的。比如说他一件事情还没有做完，就有人叩叩叩，请问这个程序要怎么去办。所以坐在门口这个位置其实是很容易就是是事情最多的，那当然就是所谓的前台或者是说主要的办事员。好，那这是第一个方向。然后第二个就是在背后，就是我们的办公桌的座位的背后，它是走道。那想想看，后面如果有这个人经常这个走动的话，那我们都会知道是说，好像人家走过去的时候就会看一下，哎，你的电脑里面现在你正在做什么事情？你是在聊天呢，还是你在做什么？那如果是财务正在计算这个员工薪资的话，这个其实就不是很恰当，所以又很怕被人家看到。所以在过去曾经还有放那个窥视板，就是把这个荧幕再加上这个防窥的这个荧幕哈，所以这个也容易就是会有这个犯小人，因为我们就知道你现在做这件事情，可能呢，如果我有心要去抢你的客户业绩的话，我就杀出一个程咬金。好，那再来就是属于就是内局的这个软头的部分，也就是说，如果我们今天办公室，然后呢，我在我的周边，比如说有一个大的梁柱，
然后它的梁柱就是卡在我的位置旁边，或者是呢冲到我的这个位置，或者我前面就是这个壁刀一半的地方。好，那事实上对我而言就是抬头起来，哎，就看到一个切角，那这个实在是很不舒服的一个状况。那它也是会导致这个所谓的犯小人的部分。那再来就是说，我们很喜欢放这个植物。好，那像比如说这个仙人掌有刺的，有人就说这个仙人掌它可以防这个辐射，那或者是说防小人，其实不好，因为其实我们在整个社会上面的人际关系呢，通常就是要和谐，所以带刺的这种植物的话，反而就是会让我们就是容易造成口舌是非，然后这争端的部分。那另外呢，还有就是像我们在办公室，尤其像如果有各自房间的主管，很喜欢放那个衣帽架。好，那衣帽架就是那个有那个勾勾的那一种，然后我可以挂帽子啦，然后勾这个大衣等等。那因为它有呈现出那个角，很像那个树干的那个树枝，好，枯树枝的那个部分，它也是引申一种叫做冲突的一个现象。那如果你放在旁边，就在我的座位的周边，它事实上这个枯树枝那个冲向我们自己的身体的时候，也会容易造成我们的身体的酸痛，久而久之会造成我们自己健康上面的一些问题，会比较疲倦啊，还有就是说身体上面的不适应。那在人际关系上面，这种衣帽架并不是很好，所以最好就是不要使用。然后还有就是桌上，我们的办公桌上哦，就是有些人办公桌很可怕，就是乱七八糟，好，所以其实他也找不到自己的文件。好，那这样子的话也代表是说他在处理这个工作业务上面常常就会比较漏洞漏西的，那当然就是他的表现很容易出差错，也就是容易也会有小人的现象。那再来呢，就是灯光昏暗，像如果是说我在办公室的一个工作区域里面呢，如果这个昏暗的光源就会导致我的这个思绪不清楚，好，所以呢这样子的一个风水状况也会导致就是说我做事部分常常也会有遗漏，然后考虑的不周全，或者是我的头脑不清明。好，那再来就是这个通气的部分。好，这是在一个办公室里面，如果这个气不通，然后久而久之那个气浊，然后整个磁场呢就是会产生一个昏睡的现象，那也是会导致是说我们自己在工作上面就是没有办法那么的思考周全，这些都是容易会犯上小人。还有就是我们自己的人际关系的一些处理，那这些可能都需要特别的注意，因为风水学其实我们讲的是一个环境心理学，好，所以这个就是也可以就是避免我们犯到小人，然后呢造成我们这些运势不顺等等的一些做法。感谢您收看今天的好宅敲敲门，我是张琼芳，我们再会。